我只是觉得你还挺会照顾人的嘛，不然要盖被子又脱高跟鞋，你以为你是白马王子？我本来就是一个很难让人忘怀的人。当年你为什么要把我丢下？我以为你很爱我的。谢谢你的牛奶糖。那颗牛奶糖是我对你最后的关心。你刚刚跟主任一起吃中饭啊？你该不会吃醋了吧？我。